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播客。今天很不一样，今天我们有4个人，所以我们想一想，我们可以聊什么呢？素清，今天我们聊什么？今天我们要聊一聊我们的家人朋友对我们的外国朋友的反应是什么？对，我们要聊一聊，他们觉得，如果我们有外国朋友或者外国的男朋友，他们感觉怎么样？好，那我要问一下你们3个人，你们带过什么国家的朋友，或者是什么国家的男朋友回家？然后你们的爸爸妈妈问了你们什么？好，我想先问一下素清。好，我只带过一个外国的朋友回家，就是我的男朋友。他是英国人，但是呢，我的妈妈觉得这个世界上有2个国家，中国和美国，所以呢，她觉得我的男朋友是美国人。好吧，你的妈妈真的很可爱，很天真。好，你的妈妈知道你的男朋友是英国人，她有没有对这个国家，有觉得很好奇，很想问你的一些问题呢？我觉得我的妈妈会觉得，美国人、英国人，他们不吃米饭。对，所以如果我说妈妈，今天我吃米饭，那我的妈妈会觉得所以我的男朋友不和我一起吃饭。对，这是第一个。然后第二个呢，是他可能会觉得，如果我有一个中国的男朋友，这个中国的男朋友有可能给我钱，养我。对，但是呢，他觉得现在你有一个外国的男朋友，所以这个外国的男朋友是不是不养你？你的妈妈听起来她很关心你吃饭和有没有钱。对，对，是的。好的，那魏轩你呢？我记得我以前带过一个西班牙的人回家，是我大学的时候的老师，他就是对中国的文化很感兴趣，然后他说那走吧，我想去看看内蒙古什么样，然后我就带他回我家，然后我妈妈就会问，西班牙人吃肉吗？吃羊肉吗？因为他觉得很多人会觉得羊肉吃起来不好吃，所以他会问我，西班牙人喜欢吃什么啊？他们可以喝白酒吗？他们想吃羊肉吗？他们吃很辣的东西吗？他睡觉要盖什么样的被子？就是会问很具体的问题。对，明白了，也是跟吃很有关系。你的妈妈很想让你的西班牙朋友能吃好。对，魏轩，这个老师我认识吗？我们2个去一个大学。我觉得你应该没有见过，因为他不是教我们主要的西班牙语课的老师，他是教我们拉丁美洲文化的老师。对，可能你没有见过，他叫阿尔玛，你见过吗？没有，很可惜。对，好的，好，那你妈妈对西班牙有没有什么印象？他对西班牙还好，但是他有的时候会说，你这个老师为什么早晨一起来就要洗澡？我给他喝热水，他说谢谢，可是他不喝，他是觉得咱们家这个水不干净吗？所以他不想喝。我说不是，太好玩了。对，不是因为他觉得这个水不干净，他不喜欢喝热水，所以他不想喝。
很好，很好，很好。好，范范你呢？你的经历是怎么样的？哇，我觉得我没有带外国朋友回过家，因为我妈妈跟我说，范范，你不可以带你的男生朋友回家，你的男朋友也不可以带回家。那除非你觉得以后你要一直和他在一起，你要和他结婚，你才可以带他回家。所以我只带过我现在的这个男朋友回家。但是因为我出生在很小的东北的农村，那在我的老家，大家觉得和素清的妈妈有一点像，好像只有中国和外国，他们不知道外国有很多很多个国家。对，然后呢，他们知道，很多人知道我在教中文，他们会觉得哇，范范好厉害呀，他的英文一定很好，他可以教外国人说中文，他一定非常厉害。对，其实我觉得我的英文也不怎么样。对，然后上课的时候，我很多学生的名字我也不知道怎么叫，所以志飞说：“范范，这个学生不叫这个名字。”对，对，最近我告诉范范，这个学生叫 Bobby， 不叫 Barbie， 所以范范叫一个年纪比较大的老人芭比娃娃。对，范范，那你的朋友或者家人知道你有外国朋友或者外国男朋友，他们会问你什么样的问题呢？我觉得他们就只是比较关心我会不会交一个外国男朋友。如果是我的朋友，他们可能会很羡慕我，他们觉得哇，范范有一个外国男朋友，可能以后他可以去别的国家生活。对，那如果是我的父母，他们很害怕我交一个外国的男朋友，他们很担心我去很远的地方生活，再也不回来了，可能会离他们很远很远。对，所以之前我在俄罗斯工作了4年，我的父母一直很担心我交一个俄罗斯的男朋友，对，他们不喜欢我交外国男朋友。对，他们怕你离开，跟俄罗斯人走了，不回来了。是的。那我的经历，我带过西班牙的男朋友回家，也带过瑞典的男朋友回家。我的爸爸妈妈也见过我的一个学生。好，那他是美国人。我觉得我的爸爸妈妈很喜欢外国人，因为他们觉得这些外国人很有礼貌，穿的也很好看，不是很奇怪的，对，让他们觉得很舒服。比如说我的第一个西班牙男朋友，吃饭的时候他会和每个人说话，我爸爸妈妈觉得他非常有礼貌，然后他会帮忙做家务、洗碗，我的爸爸妈妈觉得太好了。他们也觉得哇，你的西班牙男朋友会握手，是你教他的吗？我说妈妈，这个是西方礼仪，是他们教我们的，不是我们教他们的。对，我的爸爸妈妈也会很担心他们吃不饱不够，所以总是说你要不要多吃一点，再吃一点，要不要吃这个吃那个。对，让他们觉得有一点奇怪的是我的西班牙男朋友早上会先刷牙再吃饭，他们觉得很奇怪，应该是先吃早饭再刷牙，这个是中国人的习惯。可是在西班牙他们要先吃饭
然后再刷牙。志飞，我也不同意。我不同意我们中国人是先刷牙后吃饭的，先刷牙然后吃早饭，对不对？要不然你的这个嘴里的味道，好像不太好闻。哎呀，好，那我刚才说错了，我再说一遍，中国人先刷牙再吃饭，西班牙人先吃饭，然后他们觉得嘴巴不干净再刷牙。素清，你觉得呢？我说对了没有？说对了，现在，是的，我的男朋友也是先吃饭再刷牙，所以他常常忘记刷牙。对，每天我的第一个问题是：你今天刷牙了吗？然后他说，我也不知道。张开嘴你觉得闻一他的下。牙齿好不好？啊，他的牙齿应该还可以，但是我不想知道，我不要看。那我要问一问素清，你觉得你的家人和朋友对外国人有没有什么印象？就是他们看到，比如说白人和黑人，或者是东南亚的人，会不会说不一样的东西？他们会问什么问题，说什么东西？好，我觉得，因为我的朋友和家人不常常见到我的男朋友，他们只见过一次，所以呢，他们常常在微信的朋友圈里看到他。然后呢，我觉得我的男朋友的脸很普通，可是有很多中国的朋友，他们没有见过外国人，所以呢，他们觉得有的时候他们觉得他很好看，但是呢，他们也觉得他吃的东西是什么东西呀？对，然后我觉得我的家人对我的男朋友很客气，就是他们会常常担心这个东西米饭他可以吃吗？还是说他要吃面条？甚至他们想要去那个农村很小很小的商店，我们说小卖部，去买那个很甜的面包，因为农村人不知道嘛，他们觉得白人吃面包，那我要去那个小卖部去买那种很甜的面包给他吃。对，然后我告诉我妈妈不要买，不要买，真的不要买，因为他不吃这样的面包。看来你们对外国人很友好，很客气，是不是？比较客气。对，然后我的男朋友不是一个很喜欢说话的人，可是呢，这个在澳大利亚或者英国，大家都会觉得，他有一点奇怪，因为他很安静，太安静了。但是因为他去了中国，就是中国人不太确定，他不说话是因为他不会说中文，还是说是他的性格？那大部分的人觉得是因为他不会说中文，可是不是的，他真的不说话。好的，对，好，那可能大家觉得，他不说话很正常，因为对他不说中文。对，好的，那魏轩你呢？你的家人或者朋友对外国人有什么样的印象？会不会觉得他们很有钱，有很多房子，或者别的东西？我的家人，因为我家人他们之前也就是出国旅游过，所以他们大概有一些想法，可能不是非常的刻板印象，但是是很有意思的想法。比如我去阿根廷，然后我妈妈会问，阿根廷人有钱，可是他们不存钱，是不是？所以他们银行里面没有钱，是不是真的？我说对，是真的吗？我也想知道。我觉得是。对，可是他们会把钱放在家里，他们不喜欢把钱放在银行，尤其是美金。我在阿根廷，我和他们换钱的时候，我用美金换阿根廷比索，他们说我喜欢把钱放在家里，我不喜欢放在银行。
对哦，好的。对，然后还有就是你知道，外国人尤其是男人，他们的胡子很大，他们胡子会长到这里，然后他们拍照的时候，证件照是没有关系的，就是你拍照片，你这个胡子不刮胡子没关系。然后我跟我的朋友们拍了合照，然后我发给我妈妈看，我妈妈说：“你这个同事他们都不刮胡子吗？”我说：“对，他们不刮胡子。”我妈妈说：“哦，那他们这个证件照，比如护照上的照片、身份证上的照片，也可以吗？”我说：“对，没有关系。”然后我妈妈发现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是，外国人喜欢纹身，对不对？他们喜欢有很多的纹身。然后我妈妈和我姥姥都问了同样的一个问题，他们说，他这个身上这个纹身，那他可以当公务员吗？他可以当老师吗？因为在中国，如果你身上有纹身，你是不可以当公务员的。所以他们想，哎呀，这个小伙子，这个年轻人这么年轻，这么帅，哎呀，又知道这么多，好可惜呀，他不能当公务员。我说你怎么知道他不能当公务员？他说因为他有纹身。哦，对对对，这个就是中国和外国不一样的地方。对，范范，你呢？你的家人或者朋友，对外国人是有什么看法呢？我觉得他们就是很羡慕外国人，觉得他们长得都非常高，然后很白，眼睛都是蓝色的，对，眼睛也非常非常的大，然后他们每天吃的非常好看的菜，然后住的都是非常大的房子，应该都是大别墅，然后呢，他们都有非常好的车，对，所以他们觉得外国人过的都是那种非常有钱的生活。哇，嗯，对，你觉得这个是真的吗？好像不是吧？好像在每个国家都有富人、有钱的人和穷人。对，对，是我也觉得，我看过的，比如说在深圳认识的人，他们一想到外国人就觉得很有钱，美国人很有钱啊，欧洲人很时尚，很有钱，他们特别懂穿衣服，又漂亮，就觉得外国的都是好的。哎，你看看我们中国这个不好，我们又丑又矮，就是把中国人说得很不好。然后这个我觉得还可以，就是因为在我老家的人，他没有怎么见过外国人，所以他们会有这样的刻板印象。因为可能他们的这些印象是因为他们看电影的时候看到的，哇，他们都住很好的房子，很有钱，很漂亮，很帅。可是我也认识那种住在外国的中国人，他也经常发朋友圈说，哦，中国这个不好，中国那个也不好。他每次回国的时候，他说，哦，你看看人家欧洲，看看人家什么，东南亚，反正他的所有就是说中国非常不好。我非常想给他评论，那你以后就不要再回来了，我非常生气。但是我觉得，如果我给他评论这样的话，可能以后他就不会再和我联系了，所以我忍住了。范范很生气，就是对啊，好，但是冷静了。好，对，我也觉得可能很多中国人觉得自己是有很多不好的，因为我们在那里生活这么多年，可以看到很多不好的东西。那你没有去外国住过，你没有看到一些不太好的东西，对不对？所以就自然觉得哦，那里很好啊，天堂。对，
我的爸爸妈妈呢很有意思，他们有时候问我的问题，我不知道怎么回答。比如说，因为我有外国男朋友，我妈妈会问我，你们的钱有没有分得很清楚？我就想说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他就说，啊，那如果他钱分得很清楚，他没有给你钱。我说，妈妈，我的工资还可以，我也不需要别人给我钱，分得清楚一点不是很好吗？因为可能我的钱比他的钱多呀。他就说，哎呀，不要分得很清楚。对，他还会问我，你的男朋友对他的父母好不好？因为他们有一种感觉，就是孝顺、对父母好，照顾父母，只是中国人的文化。外国人，比较冷淡，觉得不需要照顾父母，所以他们很关心我的男朋友和他的父母的关系。对，一开始我交外国男朋友的时候，他们还问过我一个很奇怪的问题，就是这个人会不会很花心？花心就是找很多女朋友，跟很多的女孩子在一起，因为他们看电影、电视，他们就觉得外国人你不需要结婚，只是和很多的女孩子在一起，是很花心的。好，那你们还有没有什么故事可以跟我们分享的呢？我有。我第一次带我男朋友回家，然后我的哥哥说，可以让杨大人来体验一下中国的农村。哇，我听了真的很生气。我说什么杨大人？你要叫他洋鬼子。对。对，我觉得杨大人，我听了这个，我觉得好恶心。对，就是真的有一种怎么说，就是好多年以前，然后就是可能那个时候中国不太好，然后会觉得白人、洋人就是更好的。对，然后我说真的不要说这样的词，真的很恶心。素清，杨大人是什么意思？洋大人就是你可以想一下，以前就是中国不太好的时候，然后有一个洋人来，然后我们叫他哎呀洋大人。他觉得他的地位，你男朋友的地位比一般的中国人更高，是不是？所以他觉得是大人的那种感觉。对，现在很难听到这个说法。对，如果一听，我跟素清的反应是一样的，就是觉得我们是奴隶吗？我们中国人就是很小很小，不重要。一个洋人，哇，好好啊，就是很没有意思的感觉。对，我就是觉得很恶心啊！天哪，现在已经是2025年，为什么我会听到这样的词“洋大人”？天哪，这个不应该是在现在的中国。对，我觉得有很多人也还是觉得外国人的东西是好的，跟外国人有关的就是好的。我感觉我在看中国的 APP 的时候，我常常会觉得有一部分的中国人就是觉得外国的东西就是好的，中国的就是没有那么好，然后又有一部分的人觉得中国的就是好的，外国现在不行了，然后就觉得很有意思，就是大部分的中国人他就是觉得外国很好或者很不好。对，我也想说这一点。我觉得我的父母也会做这样的比较，还有我的朋友，就是他们会很想比一比。比如说我的父母去国外，这个房子这么破，比我们老家的这个还不好。这个人怎么做这样的事情，我都比他好。所以他们我觉得好像有一点自卑的感觉，
就是觉得我不够好怎么办？我出去我要找一些让我感觉好的东西。他们很难去想中国和外国都有很多好的和缺点，他们想的就是如果中国好，那外国一定不好，那如果外国好，中国一定不好，就是很多人的想法，就是我觉得不是的，很复杂，每个国家都很复杂，所以有意思。对，我觉得中国人要自信一点。中国很好，可是我们也还是可以和外国学到很多东西。我们学到东西不是说我们不好，而是我们很想要变得更好，我们很棒。对，刚才志飞说，他说就是可能大家觉得，中国人可以更自信。我觉得我男朋友真的非常自信。然后前几天我说我要买一个手机，他说范范，你一定要买华为，你必须买华为，你一定要支持中国的手机。然后我说，我真的不想买，怎么办？我还是想买苹果手机，因为我喜欢这个系统。他说不行，你必须先去看华为，你看完华为手机，你一定不想再买苹果了。然后他带我去买华为，去看华为手机。我一看真的不错，真的很好，就是像素呀，然后系统做的都很好。然后我有点怕他不高兴，我说可是我还是想买苹果手机。然后我说网上说苹果手机录播客录视频比较好，我说我还是买苹果吧。他说那好吧，你自己决定吧。对，然后我还是买了 iPhone。对，可是范范，我觉得如果一个人说中国的东西很好，所以我们要买中国的东西，我在想这个东西是真的自信，还是说现在有很多中国人会说我是中国人，中国的东西很好，我要用中国的东西。我不觉得这个是真的自信。真的。但是他可能因为自己是中国人，觉得非常的自信。然后我也会因为我自己是中国人，觉得非常自信。比如说以前我去国外旅行的时候，然后那个时候我背着一个大书包，我的书包上有一个 logo， 它是孔子学院的 logo， 有一个5星红旗。我每一次背着这个书包旅行的时候，我就觉得我非常的自豪，非常的自信。然后有的人他问我，他说他用俄语问我，他说你是日本人吗？你是韩国人吗？我说不是，我是中国人。然后他们就会竖起这个大拇指。当时我也会觉得我很自豪，我是中国人。对，我觉得你们是很自豪，我感觉和自信不太一样。对，就是觉得很骄傲，就中国越来越好了。对。好，OK。好的，谢谢你们的分享。我觉得这个播客让我思考很多，我们可以看到不同的中国人的不一样的角度和一些想法。OK， 那我们今天说到这里，谢谢大家听我们的播客，谢谢你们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。